婚前協議 （prenuptial agreement） 唔係必然具備絕對約束力。如何提高法院可採納性？喺香港，婚前協議唔係必然具備絕對約束力。離婚分配財產時，法院仍然有最終酌情權，並會審視協議是否係公平、合理，並由雙方自願訂立。若果內容明顯唔公平，或一方簽署嘅時候未充分理解後果，法院可能唔會完全依照協議處理。而涉及子女安排或一方嘅基本生活需要，亦一般唔能夠以協議排除。要提高婚前協議嘅可採納性，通常可留意以下做法：一、各自獨立法律意見，雙方分別由自己律師解釋條款與後果；二、充分財務披露，如實披露資產、負債、收入同重要財務資料；三、預留充足時間，避免臨近分期先簽署，減少受壓嘅爭議；四、條款合理且可執行，避免極端偏頗，並考慮基本生活需要；五、清楚記錄自願與理解，例如書面聲明以理解內容，冇脅迫，考慮未來變化同檢討機制，如生育、重大收入變動、移居等嘅情況，約定定期檢討或者觸發重談。總結，婚前協議可作為法院嘅重要參考，做得越透明、越公平、越自願，越有機會被法院採納。